快去跟脸脸最新一期再次挑战人类巅峰，又是人类巅峰。来，我们看一下他都吃了些什么：烤冷面、2个草莓、卷凉皮儿、1个饼、1根玉米、1碗小布丁、1份烤肉饭、1个鸭翅、1个鸭脖。吃了2-3个小时，然后还有1盘饺子。好，我们先准备一下。哦，对了，兄弟们，赶紧来抖音商城秒杀频道薅羊毛，这抽纸5块9 5包，还有洗衣凝珠、口红都只要几块钱。现在新人下单还能立减5元，专属通道我放到评论区置顶了，或者左滑抖音商城点秒杀频道就可以，动动手指就是赚到。他吃2个草莓，我吃1个芒果，我实在不想再去买2个草莓了，有点不是太好，因为我买多了我自己也不吃。哇，这芒果好甜。好的，早上所有东西都在这里了，我们一样一样来。第一份烤冷面，我不理解这份烤冷面它为什么要给我加番茄酱和沙拉酱。里面有土豆丝和酱料。果凉皮这边没有卖的，然后就买了一点。它那个看起来应该比这个大，我再自罚1个，好吧？这面皮里边不知道是什么馅，看不出来。我忘记给大家看时间了，11点35。这点东西让我吃2-3个小时，我恐怕是对我来说有点困难呀。公婆饼，我里边还加了1根淀粉肠。还有1份烤肉饭、饺子、卤味儿、玉米。这根玉米敢要我5块9，我真的裂开。先给它扔一边。家楼下买的饺子，哎呀，都坨了。我是今天才发现楼下竟然有卖饺子的。我当时拍那期吃80个饺子的视频，我还找不到卖饺子的。它是1个鸭脖1个鸭翅，我就1个鸭脖2鸭翅1个鸭锁骨，该自罚还是要罚一下的。这个辣倒是不辣，就是好麻呀，它加了好多麻椒。哦，我现在整个嘴都是麻的。这顿早饭吃的，我可能最喜欢的也就是这个烤肉饭了。哇，肉是真的不少。哇，2-3个小时吃完对我来说有点困难呀。这视频录了才半个小时，我现在已经快吃完了。要严谨一点吗？放慢速度。啊，没事，我还有1根玉米。现在是11点58，让我尝一下5块9的玉米到底是什么样的味道。看起来挺漂亮的。这真的是玉米吗？怎么这么甜？12点过3分，来我们看一下，接下来吃的什么？暂停3小时，又过了3个小时吃夜宵。刚一直吃了一些，1盘寿司，1个玉米杯，1杯水果茶，1个这小蛋糕是吧？这个大劲。然后1整只鸡，1个炸鸡翅根，1碗凉皮儿，1小碗卤肉饭。这么小的卤肉饭去哪里找？好了，我们去准备一下。啊？这为什么就只有1根筷子？什么鬼？水果茶，他吃了1块炸鸡，但是我这个起送只能点4个了，然后我就点了4个，好吧？他那个小蛋糕太小了，人家不起送，我就1个冰面包，1个雪大福代替一下。草莓味的，原味奶油的。
幸亏没有坏。这是我昨天晚上买的，现在都是第二天2点多了。因为我知道我要拍的肯定是早上拍，不一定能买得到凉皮儿。寿司。哎呀，这个芥末劲儿怎么这么大？我的天呐！哎呦，眼泪都出来。哦，不行，我先把凉皮吃了再吃它吧。哦。炸鸡，这怎么没有酱？蜂蜜芥末酱。然后我看看我还有啥没有吃的啊？芝士玉米，一整只鸡，还有卤肉饭，就差这3个了。不是说我不一起吃，那卖整只鸡的，我记得他每天4点的样子才出来，现在才，哎看，现在才2点54吧，2点54，哎，还得再等他一会儿。早上我还少吃了个布丁，我补一下，快补快补，我拿果冻，反正都差不多吧，这应该是一种东西，冰糖雪梨味的果冻。外面下雨了，卖整只鸡的他没有出摊儿。现在是6点多，我点了一份外卖，最后一顿华莱士的全鸡，我看这个全鸡有点小，我再加了一个鸡腿。这是玉米，然后他那个手掌大小的卤肉饭我是真的找不到，我点一份炒鸡算了，可能有点不是太准，今天吃的比他要多一些。不是我说，这个烤鸡还是挺好吃的，说真的，麻椒味挺重的。6点21，好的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去量一下体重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